follow me, or would you let it be if I leave tonight? We could do this right, we'll find the remedy, or would you stay with me now?极限专卖双十一活动，双十一没买到没关系，双十一返场优惠依旧可以使用。结账的时候输入有又50，就可以享有专属的优惠，新会员加入还有购物金，499超商取货免运费，超多商品依旧折扣中。SJ Cam 全系列95折 ，Stream Trail 防水包9折，5P 手机架95折，等等等，捡便宜就看这一次喽。有哟，我是鲁特。哇，7块厝产业道路，说真的已经想要来骑这边很久了啦。不过之前到台东的时候基本上都是行程爆满的状态，想要额外再排进行程说真的还是蛮困难的。而这一次刚好是在之前看金针花，因为素材拍得不满意，所以又重跑了一次东部。那一次因为是分成3天的行程，也个别前往几个景点，如果把全部的内容都剪在一片里面，重复的路线会太多，所以这部影片的内容鲁特就直接拆分成几条公路啦，每部影片的长度也会比较短一些。好啊，首先我们这一趟在看完金针花之后，我们来到了太原村，打算在这边骑一下这一条我已经说要来骑很久了但是迟迟没有来的7块厝产业道路。哎呦，我现在人呢在东二三乡道起点，东二三起点这一条呢就是我一直想要来骑的7块厝产业道路。然后今天呢我们还有跟我们的一个好伙伴来，好不好？又见面了，又是我了。今天我们要来骑这个台东人好像也不太知道一条路，不太会来骑的产业道路。原因是因为路烂，路然后路小，它的弯幅其实都蛮小的。那你有来过吗？我都只有骑前面一段，然后后面一段，没有到中间那一段穿过。因为其实啊，听说就是前段还有后段是有经过整理的，最硬陡的那一段呢，就是在中段，非常的原始。听说的啦，我也没骑过，所以这次呢就来骑骑看。然后在上来之前，我们会先骑一小段台二三。我们今天是从太原幽谷那边进来的，这个叫太原村，好不好？这边其实是一个小村落，非常的幽静。经过了这个小村落之后呢，这一条我们的东二三产业道路，等一下要准备出发了，架个相机 ，Go Go。7块厝产业道路，也就是东二三乡道与起点的台二三线，公路编号都是23号，数字相同，但是路况却是完全不一样的。穿越过太原幽谷之后，映入眼帘的是位于起点的东河乡太原村，四周高山围绕，是个经典的盆地地形。而太原村有着超过100年以上的历史。是个阿美族部落，也叫太原部落。在这个部落中分成了4个聚落，分别是本部落、牧场部落、新乙部落以及马祖岭部落，而其中又以本部落为规模最大的聚落。今天我们出发的时间点是在接近中午的11点，方向是从东河方向往南山出发。东河山乡道全长大概是13公里，到了终点之后会改接往东四十乡道，其实都是同一条路啦。而东四十乡道全长大约5公里，加起来超过35公里的里程，以骑摩托车来说其实不算太长啦。虽然是接近中午出发，照理来说天气应该是要一个大太阳才对，
但是往山里看去，山中充满了乌云，甚至还有些许的雷声。而如果你有查过网路关于这条产业道路的资讯，应该就会知道这条公路也是烂路界的翘楚啊。因为往来的人少，加上年久失修，路况极度不佳，也因为这样，所以有很多人把这条路叫做被遗忘的山林。在出发之前，鲁特也算是有点抖抖的啦，因为怕等等在山中遇到下雨，加上路况。不过我们老话一句，人都已经来到路口了，哪有不进去的道理？所以在路口整理了一下摄影机还有装备，我们也就勇敢的往雷声前进了。在公路离开太原村之后，一开始其实还不会感受到路面是很糟糕的，只有其中一个路段看起来是刚施工完，路面上还有一点砂石的痕迹。虽然说天空密布着乌云，不过鲁赫觉得在这种情况下，稻田景观还是一样充满了淳朴的气息。在前段淳朴的乡村中前进，经过大概20分钟，我们一路往下走，接下来的道路就会开始变得斑驳起来。而在过了一开始的乡村之后，这边很明显可以看见路的两边都没有住家，这样的情景大概会维持到后半段。因为东二山穿越的路径只有前段以及后段是有部落的，就是在影片一开始提到的靠近台23线的太原村，以及197线道附近的暖山，剩下中间这一段基本上完全都没有住人。如果说从起点开始骑，把整段七块厝产业道路分成三段的话，那前段就是偏向村庄的景观，而中段则是荒烟蔓草，两边的杂草很高，已经长到公路上了，落叶也铺满了超过一半的柏油路，柏油路上一点裂痕都没有，整路非常的平稳，比市区的路好太多了啦。不过不知道为什么比较少人走的路，铺的总是比市区很多人走的路还要平就是了。骑乘到了这边，可以发现鲁特的 GoPro 上视线逐渐模糊了。果然，在刚刚路口处看到了乌云，全部聚集在了中段这边。而随着雨势越来越大，我们也决定要这边停下来，先暂时休息一下。不过就如同鲁特刚刚说的，整个中段几乎都没有住家，也就代表着完全没有屋檐可以躲雨，只好硬着头皮继续往下骑。在骑大概又过了15分钟之后，最后我们终于找到了路边的一个小小的屋檐。我们就这边野餐好了，可以啊，其实不错，没有啊，就在这个屋檐就好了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雨在这个时候也停了下来，这种感觉就是天空突然下起很大的雨，然后你停车准备要穿雨衣的时候，哎，就停了，然后你想说雨既然停了，那就继续出发。骑不到3分钟，暴雨又下了下来。很多人都会把这种感觉想成是自己很衰啊，但是鲁特就是一个爱看风景的人，常常都会把这样的情况当作是老天爷要我停下来，好好欣赏周遭的风景。所以呢，虽然雨停了，但是我们还是停在屋檐下，准备来看一下花东纵谷蒙上薄纱的样子。其实下雨也不是一件坏事啊，因为从空拍机拍下来的画面来看，鲁赫觉得甚至比晴天的时候，风景除了更加朦胧，大雨也像是洗净了周遭的一切，山树变得清晰了很多，而云雾却又重新的让整个画面模糊。
整个景色就这样在清晰与模糊之间来回。这时候看过去的景色，每个角度都有不同的感受，甚至其实也不用看空白画面啦，因为在这个平台上就能俯瞰整个华东纵谷了。现在啊，我们刚从这条路上七块厝产业道路转进来，这边呢我也不知道是哪里，不过现在这边是飘着小雨的。最漂亮的地方是我们把车停在这边，可以看到整个华东纵谷，蓝天加上有一点白云，现在拍呢是非常的清楚的，大家应该可以很明显的看到。但是山的另外一边这边呢，就是可以看一下锁死啊，我刚才有 拍一小段锁死，虽然被旁边的树挡住了，可是这边呢天气就是已经有点不太稳了。刚才那边呢还发出打雷的声音，那边应该是台东市区吧？对，那边台东市区。然后从这边看过去，其实这一片应该也是下大雨的。这一片，我觉得啊，东部啊，它这些就是你可以从山上就看过去，很清楚的就可以知道说现在到底哪里在下雨了，好不好？一览无遗。然后看，我现在超想要去这边的。这边真的超漂亮的，太阳光照下来，又有白云，又有蓝天，哇，真的很棒，好不好？就是我们的花东纵谷。那这一条河呢，卑南溪吧，最大的一条，只要在台东看到一条很大的河，好不好？卑南溪就是卑南溪了。我蛮想要从这边骑下去看看的，我刚才走过去看了一下，它就是有点穿梭在树林之间的感觉，好不好？等一下我们可能不知道，等一下看时间够不够，反正我们现在就是在这边野餐，带来买一杯咖啡来喝。非常棒啊，这里真的非常的爽。在这边吃了一点东西，顺便拍了几张假白照，我们接下来也准备继续前进了。天气已经越来越好了，因为虽然那边的云一直飘过来，不过地板从刚才的全湿呢已经变成了只有湿一咪咪而已。我们现在啊东西弄完了，拍也拍完了，然后太阳出来了，有点热，所以等一下呢我们要准备离开了。然后可以看到呢，后面这边啊，这一大坨啊已经往我们这边飘过来了。刚，然后现在太阳呢是出来的，太阳在上面，非常的热。一开始我们以为啦，这一条路的中段，我们现在其实已经骑到三分之二了，中段的三分之二了。不过看来它整段路是都有整修过的，路面状况非常好，就是很平啦。可是，在中段的时候呢，两边的杂草非常多，所以如果你有上来骑的话要小心，因为非常弯。但是呢，路幅又超窄的，然后再加上呢那个路啊非常的窄，草呢会从那个路的旁边岔出来，好不好？所以你没办法看到路况。所以我觉得骑那一段这一条路美呢，我是觉得还好，没有看不到什么大景。不过它的那种美是另外一种层次的，就是崇廷刚才是讲说什么很像在拍鬼片啦，因为那条路就是有一点那个路上啊在下雨，然后又阴暗潮湿的那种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很难形容那种感觉，就是真的蛮像在拍鬼片的，沿路骑过来。你刚才是怎么形容它的？我觉得那个树荫遮蔽的非常夸张，阳光透不进来，地上又潮湿，左右两侧又是杂草，对，然后路又小条，看起来非常的阴森啊，看起来非常的阴森啊，因为你骑到前面嘛，对，我从你背后这样看过去，对。非常有那个冒险的感觉嘛，对不对？探险鬼片刚开头，对 对, 對 ，adventure 啦，对对对 ，adventure 鬼片刚开头，我们深入险境的感觉。这部影片片头我就把它剪成鬼片的片头了。你就调一点绿色、绿色的滤镜，黑绿色的滤镜，对 对, 對，那看起来很有那个 feel 哦。等一下把这条路骑完，我们就要接到197，继续出发。说到东二三乡道和东四十乡道，就不能不提起这两条公路的另外几个粗犷中带点文青的别称。那就是铜矿月岭道以及眉山月岭道，以这两个地名都有月岭这个词，字面上来看应该就会知道，想必是翻了一座山吧。没错，这个月岭指的就是翻过海岸山脉。日治时期，日本人曾经来到这边采矿，也因为这里出产的铜矿品质不错，所以这里也有另外一个地名铜矿。而在半个世纪前，这里有着蓬勃发展的梅子加工业以及薄荷、香草等高价值作物的生产地。而如今虽然产业没落了，良田也荒废了，甚至在民国105年的时候，东二三乡道也差点整条被大雨冲蚀掉了。说到路被大雨冲掉，车骑到了这边，其实鲁特一直有一个问号啦，那就是烂路到底什么时候才会来？从前段的村落到中段的荒烟蔓草，现在也来到了后段了。从网络上的照片来看，应该是会遇到一大堆很大的坑洞，还有非铺装道路才对。一开始其实鲁特以为路况会跟原本之前在网络上看到情景是一样的，不过回到家之后查一下资料，才知道原来在去年的时候，乡公所已经重新整理了这条路，路已经全部重铺过了，
所以我直到骑完最后的路都没有走到烂路。到了最后一段，我们也接到了东四十乡道，而东四十也称作是松林产业道路，路面状况一样良好。而在这一段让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这边开始出现了大景，蓝天白云又重新出现在我们眼前。最后我们也回到了暖山部落，从暖山部落这边接回197县道，完整的骑完整条七块厝产业道路。那整条七块厝产业道路，说真的是让我有那么一点小失望的 feel 啦。因为原本其实我是把这条路设定成土路的那种状况，但因为路况真的太好了，比台中某一些路都还要平，也算是出乎我意料之外的啦。那也因为刚刚没有骑到烂路，加上现在人又在197县道上面，所以决定来骑一下197县道的烂路段。而197先到已经可以说是鲁特好朋友了，今年都还没过完，已经来骑了不知道几次了。但虽然骑了很多次，每每来到这边的感觉还是不同的。尤其是今天是一个无敌好天气，应该是说刚淋完一场大雨之后，看到太阳会加倍的让心情更好。虽然说淋完雨之后看见的太阳是更加耀眼的，但是这一次在我们骑完197先到之后，要到关山前看见的景色也是丝毫不逊色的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，就是以前在念书的时候，每次读到有那种平原的地形的时候，课本和平梁上的插图都会把平原画的风景壮阔，上面还有耶稣光之类的 feel。 之前鲁特来到这边的时候，其实也蛮常看见耶稣光的啦，当然这次也不例外。阳光的光线投射在雾气以及大气的灰尘上，远方看起来应该是在下了大雨的。现场看到真的非常的震撼啊。最后在这边拍完照，我们也结束了这一趟铜矿月岭道的行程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。如果看完这部影片喜欢这部影片的话呢，不要忘了在影片下方按赞、订阅、留言、分享哦。我是鲁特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